买了点儿鸡腿儿、鸡翅，做一个熏酱鸡腿儿、鸡翅。这夏天太热呀，没啥吃的，胃口也不好。熏酱完了放冰箱，吃凉快的。日本这个鸡腿儿啊，它处理的还是比较干净的。把它拿出来稍微洗一下，然后焯个水就可以。凉水下锅。这个是在日本买的这个翅中，日本买的翅中啊，它都是给中间给劈开了，没买着那个整个的，这样一起都给它焯水。来点料酒，好，焯一下就行啊，然后把它倒出来洗一洗。现在呢，我们熬一个糖色，冰糖。我用的呢，这个是高压锅，但是煮鸡腿的时候也是用这个煮，但是不是盖上盖用那个高压压。熬糖色，我是怕它这个一倒水它往出崩。看着这个疤没？这就是熬糖色崩出来的这个糖粘上了。把焯过的鸡腿倒里，加点水。这个时候要用大火，让它大开，放点老抽、生抽、老抽。因为这个鸡腿、鸡翅啊，到最后还要熏，所以颜色不用给它上的那么深。再来点生抽，来几个姜片，来个卤肉包，盐啊多放，口要重点，因为这个鸡肉啊很好熟，就是大开了之后，大概关小火开10分钟就基本上熟了，因为这个都不是笨鸡，这都是菜鸡，很好熟。所以呢，咱们要把它在锅里头泡上2、3个小时，让它入味儿。多放点盐。这已经大开了啊，咱们关小火，关中火，让它煮个10分钟，然后在这里边泡着就可以了。另外再说一下啊，这个不放葱，放葱这夏天容易酸，不能放葱。10分钟了，关火，就让它在这里边泡着吧，泡2个小时、3个小时的，泡了大概3个小时吧。现在可以把它都拿出来，一会儿熏呢也不能都熏呢，大概熏一半儿。因为孩子可能不乐意吃熏的。其实就这么吃都挺好吃啊，味儿都进去了，咸淡正好。我这个上面放了一个这个灶，用这个灶熏，因为这个底下这个灶台呀，它可以检测到你烧干锅。
一旦你要烧干锅，它自动灭火，所以这熏东西它灭火了，这个烟儿上不来。找一个不常用的铁锅呀，来一块小金纸啊，怕锅埋汰的就多撕一块。放糖，把这糖铺开。放点米呀，据说放米好吃。再放点茶叶，放个帘子，把这个鸡腿啊、鸡翅膀都摆到上面。我没有那么大的锅盖啊，我只搞这个盆儿吧。边上呢，再用这个湿的毛巾给它围上。其实啊，愿意吃这个熏的东西的人，弄一个高压锅呢挺好。高压锅它密闭性好啊，这烟儿出不来。这个时间就得自己掌握了，熏时间长了就该苦了。我这熏了大概2分钟不到，2分钟不到啊。因为我现在这个密闭性挺好，再搁这儿放这里头放个1分多钟，咱们打开看看行不行啊？哎，可以。看怎么样？这放冰箱里头，夏天酌一杯小酒，多带劲！凉快的，刚拿出来，人家就给吃走一块儿。